Hello，罗尼，你好。哎，Hello，你好。哎，来啊，大简家单的介好。绍一下，你怎么称呼？哪里人？大家好，我就是上次罗尼老师有一天在聊这个反贼的话题啊，然后我聊了那个徐晓东，这今天是我第二次连线，OK，来，你这个。是东京的大洋，然后那个以老家是河北的。请开始您的发言。好的，好的，是这样啊，就是刚才呢，跟您在聊天的过程中啊，不是，不好意思，说错了，就是刚才在听您直播的这个过程中吧，我就翻了一下磊哥的那个，就是发的那个不管的状态，最新的一个消息是说啊，乌克兰有一个叫57步兵旅，然后就是直接就全体投降俄军了，就是几千人吧。几千人就是等于是一枪未放，然后呢就投降了。其实好多的这种啊，就是老铁们不太了解军事这方面的，就是现代战争啊，其实就是可以说很残酷的。那有的老铁就说了，说，哎呀，说这个俄罗斯这老毛子挺厉害呀，说一天就把乌克兰给打成这个样子了。其实就是现在中美俄三个国家在这个世界上基本上是打遍天下无敌手的。就是打任何一个国家，就是不用核武器的情况下，用常规武器打任何一个国家，基本都是碾压的存在。这个是完全没有任何，就是可以跟他对抗，包括这个现在的什么英国啊、法国啊，这些都是一样的。我个人就是对军事这个东西是比较爱好的嘛。然后，我自己的总结就是说，你现代战争你要打的话呢，就是分两个东西你要准备，一个是物质上的，一个是精神上的。精神上呢，不仅仅是包括这个，哎呀，士气啊，还有这个就是作战指挥啊，这个军事技巧啊，啊，军事理论思想啊，然后还包括一些就其他的一些怎么说呢，就是非物质的一些东西，当然很重要的一些。然后有些时候是精神的东西你具备了，物质上的东西你没有。比如说好多那种像欧洲的小国，什么瑞士啊。什么那个北欧那些那四小国啊，他们的那个士兵看上去，哎呀，什么防弹衣，然后这个就是步枪、头盔，弄得都很高科技的感觉。但是其实他们就是跟比如说中美俄这样的国家打，可以说打不过一个回合，就是因为这个他们即使说啊，有一些人他们比如说有一些那种指挥官，他们有一定的这种就是说啊，懂得这个新时代如何作战。有这些理论思想，然后他呢就会做一个这个战略方案，然后就会跟这个总部说啊，我们打这场仗，比如说对手是俄罗斯，那我们需要什么？我们需要几个集团军，我们需要多少坦克，我们需要多少大炮，我们需要多少火箭炮，需要多少这个什么导弹什么的。那就是除了中美俄这三个国家，它的这种兵种是比较全面的之外，其他的国家它就会提出一些很可笑的问题，比如说啊，什么叫火箭炮？什么叫那个？就什么那个地对地导弹？这些国家是真的没有。就你说美国吧，美国它也应该是很强，但是它呢，其实也是有很多短板的。比如说，它陆军并没有那个就是短程的那个地对地的那个导弹，但是美国就会说了，说，哎，我空军也很强，我用空军代替一下可不可以？啊，这个是没有问题的。所以说，其他的国家就是你即使说你有一个特别天才的一个指挥官，但是面对这种。强大的敌人，你根本就没有拿不出任何的物资去与之对抗，那样的话也基本上就是白给。乌克兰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当然了，今天啊，我说真的，就是普京大帝会出手打这个，我是真的没有想到的。我就觉得，哎呀，有点太冲动了，就是真是这种感觉。打心，我站在中国人角度讲，其实我并不是很希望。这个普大帝出手去打乌克兰，为什么？因为不是有一个那个咱们中国跟那个欧洲有一条那个中欧班列嘛，就是通过这个就是在欧洲卖东西啊之类的这种东西，它肯定会受到一些影响啊。之前呢，这个就是俄罗斯嘛，他会比如收那种就类似于挣一些过路费啊之类的，然后就是经过俄罗斯，可能也经过乌克兰啊。然后卖到什么德国呀，卖到一些这个西欧一些地方去，这个的话呢，对于俄罗斯的这个就是经济的打击肯定是就是很显而易见的。
对中国呢，它这个中欧班列啊，对中欧贸易啊，可能也会受到一些影响吧，短期。所以这个是，其实我个人觉得不太，就是不太好的一些地方。但是我站在俄罗斯的角度一看呢，其实留给普京的选择并不多，就是说他能打的牌也很少。除了这个打呢，也只是一个就是早晚的问题，因为这个俄罗斯现在国内的问题就是说。他的这个经济啊，就非常拉垮，就是你那个，就普京说的是，当时就很怎么说呢，很豪气云天的，哎呀，给我20年，然后我重回还你一个强大的俄罗斯。可现在的问题就是，俄罗斯除了经济实力还很强，他的东西就感觉就很拉垮。你说他除了卖一些能俄罗斯源，的经济很强吗？对对，确实是不强，但是问题是你需要这个东西啊。你要是说俄就罗斯的是，军事力量很强，我还是比较认同。你说俄罗斯经济很强，我就觉得你，我想听你讲一讲，你为什么觉得俄罗斯经济很强？我不是说俄罗斯经济很强，我想说的是，俄罗斯既然你经济这么弱，你就更应该去发展经济，因为这个军事这个东西，它不是长久的，你打仗也是需要花钱的嘛，对不对？你把这个经济发展好了，然后你再去想一些别的东西，包括就是我有看那个什么。就是那个博通啊，他们就其实就很反感普京，就因为就他们就觉得普京就这20年都干啥了？就说这个不发展经济，把这个就到处那个，比如说参与什么叙利亚战争啊，什么乱七八糟的。你经济你干你经济上怎么不去发展？他会这么去想。当然，你站在普京角度讲，可能也有很多问题，就是他也有难言之隐。可能我个人的感觉，可能就是还是一种怎么说呢？他是转移一种国内矛盾啊。或怎么样的？那经济上他肯定没有办法拿乌克兰怎么样的，那只能军事上见真章了。再说这次也确实是乌克兰挑起来的，对不对？你这个又是炮击那个俄军哨所呀，或怎么样的？那你先打的你就不要怪我了，对不对？所以就是那个微信群里好多人就在那个什么，哎呀，就各种圣母啊，就说什么，哎呀，这个普京这是侵略啊，或者怎么怎么着的。我对这种就是发言啊，我就觉得。哎，就一笑置之吧，我也懒得跟他们辩论，就是这种人脑子都已经就坏掉了彻底。然后接下来我想说这个乌克兰啊，或者说我想重点说一下乌克兰，就是乌克兰能走到今天这个地步，就是好多那些国内的那乌克兰国内那些议员啊，包括的这个泽连斯基这些人，我说句比较极端的话，他们都应该做成路灯挂件儿。就是他们是真正的国贼。我为什么这么说？就是比如说，我们可以站在乌克兰的角度来讲，西边是欧洲，东边是俄罗斯，这个哪个其实都不好惹，对吧？乌克兰站在这边左右为难。但是我相信，有肯定会有能人去做这样的事情。乌克兰也有几千人，难道就找不出一个？就像咱们在那个山西是阎锡山。什么三个鸡蛋上跳舞的阎锡山那样的人吗？肯定是可以找到的，对不对？啊，我在这边，我对任何人都是保持一种，哎呀，就是很暧昧，然后就我也不主动去招惹任何人。我觉得这个策略是很对的。但是你看看乌克兰的这些，就是说所谓的这些议员们，他干了些什么？他们干的东西呢，就像是这个，就是这种西欧，这个以前咱们民国时期这种买办。啊，把这个国家的资源呢打包卖给欧洲人，卖给这个美国人，卖给资本家，然后呢，等到这个就是换取自己的利益啊，人家给个几十万美元，然后呢，他揣到自己兜里，把自己的老婆、自己的儿子安排明白了，搞一个那个美国的绿卡呀，欧洲的身份啊，哎，然后呢，另一边呢，在这个国会里大肆叫嚣，我们应该跟俄国开战，然后一边煽动老百姓上前线去送死。然后老百姓都死得差不多了，他们自己跑到那个欧洲去了，跑到美国去了，这种人才是真正的国贼，他们根本就没有说为这个老百姓的这个角度上讲，就是去考虑。那打仗死的是老百姓，他们呢，这些真正的就是说忽悠的人。那以前俄罗斯跟乌克兰是这个分裂之后就一定要开战吗？并不是这样的，对不对？关键问题是从这个橙色革命开始，这个就乌克兰的这个政局啊，就让人感觉哎呀，特别的。越看不懂，但是后来呢，就逐渐就明了了嘛，就是确实是有这个什么 CIA 啊，在这后面去煽风点火。
然后呢，这个议员们呢也是没有把自己的这个，就是就怎么说呢，有点像那种就自己拆自己家，拆的不亦乐乎啊，就这种感觉。所以说，我就觉得这种人也好，这种这国家也好，就真的是挺悲哀的。就国家能走到今天这一地步，但凡有一个人站出来说：“哎呀，我们这个作为这种就是享受国家这个待遇的人，我们应该做点什么，而不是说这个到处的去挑事儿啊，或者也好，哎，全面你是倒向西方的，你沦为这个西欧洲的走狗了。你作为这个第一线啊，你把这个什么部署这个什么反导系统，等于是你是引火烧身啊，对不对？啊，这个欧洲人拿几十万美元把你给。”忽悠了，把你收买了，然后你就把战火引到自己国家了，就根本就是不管不问，对不对？那俄罗斯要打，他肯定他打不到，比如说他打法国什么的，那你隔离那么多远，他肯定先打你乌克兰呀，对不对？那有些人他就是这种，他不是蠢，他就是真的坏，我觉得这种人就是那种西方人的走狗嘛，就包括我现在查到的消息就是说。德国呀、英国呀、美国这些，现在是给乌克兰人呢，援助了什么呢？援助了5000顶钢盔，150万发子弹，还有一些这种就是反坦克导弹这些东西。就是这种东西啊，但凡就是你要是一个懂军事的人，你就会知道这些东西打一个这种就是说现代战争啊，都不够塞牙缝的。为什么？简单说，比如说，我给大家讲一下吧，这个。就现在，这个就是陆军用的那种重炮，155榴弹炮，一发榴弹覆盖面积理论上可以达到一个足球场。就是比如说你100多人摆在这块儿，然后人家一发炮弹，直接这100多人全都带走了。仅仅是一发炮弹的威力，可是就好多人就是哎呀，那个看那什么好莱坞大片看多了，就是哎呀啊，那个发一顶钢盔，发个防弹衣，然后拿把枪。然后就左冲右突，这个无人可挡，实际上一发炮弹过来，几百人都没了，更何况你呢，对不对？就这么一点点东西，说句不好听，打可能打一天打光了，150万发子弹，乌克兰二十五万军队，平均一个人发6发子弹，你想想，这个抗战的时候那种老式的拉栓步枪，一个人老八土八路，一人发5、6发子弹，都已经是穷得不行的了。然后乌克兰人为了6发子弹就愿意跟俄国人去拼命，就敢跟俄国人搞事儿。那你说这种人，我说句不好听的，那俄罗斯谁呢？对不对？所以我就真的是觉得，哎，就为了这么点儿，甚至比如说你说那5000顶钢盔吧，我说句极端一点的话，早上你把这个5000顶钢盔发给5000个士兵送上战场，送到这个战斗最激烈的地方，晚上。就拉回5000具尸体，一点都不夸张。那你的这些就是说，欧洲的议员，你们在干什么？那你不是乌克兰人吗？对不对？你被你们忽悠上去的不是你的人民吗？你为什么就不对你的人民负责呢？啊，你为什么要投靠那些走狗呢？所以说，我说乌克兰有今天，那就真的是自作自受。曾经一个很好的国家，但是现在沦落到这般境地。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就看了这点之后，我就更觉得我们国家非常的有必要去打击那些什么公知啊，就包拿这个美国人钱的这些人，太那个什么了，真的。然后接着我想说一下这个，就是这个欧洲，就欧洲啊，就尤其西欧这些国家，就真的是一群重置，现在真的就是一群重置。我现在非常瞧不起欧洲，就是。它的这个科技实力，咱们另说。它可能还是有自己一些，比如说生物制药啊，比如说那个尖端科技啊，它会有它的这种就是优势的地方。但是，无论是政治还是外交还是军事，现在的欧洲是一团乱麻，就是他自己可能都不知道该怎么走，他就是处处都在昏招，就是真的是没有一种哪怕说。就默克尔还算是一个就比较能打的政客，但现在就是欧盟啊，这个地位就很尴尬。你说他在东边不断的这个招惹俄罗斯，然后呢不在西边不断的被美国当枪使，而且他被美国耍了不是一次两次了。九几年的时候，欧洲人要搞欧元，
结果呢，美国人就哎呀，就说南联盟搞内战了，然后咱们必须得这个就是轰炸南联盟。那欧洲人兴高采烈的去了，就把南联盟轰得乱七八糟，最后就发现啊，这个美国好像针对的是欧元自己，你把欧元自己给炸毁了呀，对吧？当时那个欧元多猛，你南联盟炸完之后，资金又跑到美国去了啊，这被美国人坑了。但是呢，就丝毫的，就是怎么说呢，就好像就之前发生了什么根本就不在意似的，然后接着被美国坑，然后美国后来又搞了什么什么。啊，没那个，那叫什么？就是北非，还有那个中东那些，那个叫什么来着？就是玫瑰花革命还是什么？忘了。就茉莉是，花，啊，对，茉莉花革命，欧洲人也是特别兴高采烈参加呀，对不对？参加完了之后，发现哎呀，这个能源有点危机了，然后呢，这个难民呢全都跑到欧洲来了，那关键是这个始作俑者是美国呀。那你们欧洲人干嘛要掺和呢？对不对？你去打卡扎菲什么那个法国也是积极的这个就派兵啊什么的，他这一系列行为其实说句不好听，不就在拆自己家吗？对不对？现在这个就你看，明知道说这个美国他现在需要钱了，需要资金了，需要把这个回流把这个乌克兰啊这个事儿呢，咱们就说给弄一下，没有一个人说哎，我们必须得这个，就比如说你俄罗斯跟乌克兰，你们俩之间。就是你们一定得和平啊！我们国家甚至可以出点钱或怎么样的，没有一个国家都这样，然后反而都是那种拱火的，5000顶头盔就这种东西还好意思往上送？那你送不就是在拱火吗？对不对？所以就是现在欧洲人啊，就是一群这个政客，就是一群怎么说呢，就看不清形势的。关键是你政客看不清形势呢，军事还特别拉垮。啊，他为什么欧洲就是说这个他政治上不能独立做一些事情，就是因为有美国驻军啊。想当年那个德国啊，就算是那个西欧的那种就是最强陆军了，那个什么豹式坦克2000多辆啊，那个真的是可以跟这个当时的苏联都可以稍微拼一下的。可现在呢，现在这个豹式坦克据说就几十辆了，而这个军费就拉胯的不只是德国一家。德国、法国、英国，什么主战装备用不起，然后呢，这个就士兵呢，一个个都是脑满肠肥，连跑步都费劲。就这种什么公务员、士兵，你说怎么指望他去就是保卫自己国家呀？那我只能理解成，就是这欧洲人的想法就是，哎呀，反正有美国人替我们这个防守防线什么，我们大不了交点钱，对吧？剩下大笔军费，我们直接就当福利嘛，当福利发下去，然后发下去之后呢？就是，但有句话叫什么？有句话叫"望战必为，好战必亡"。那你欧洲人，你把这个看家的本事你都扔了，对不对？现在欧洲的国家，说句不好听，放到东亚，可能连朝鲜都打不过，因为这个太拉胯了嘛。国内以前几百辆坦克，现在几十辆坦克都维护都很困难。所以说，欧洲整体就是特别拉胯。我甚至曾经有一个想法，我说。这个中国跟美国，既然如果以后都需要啥的，可以稍微的联手，把这个欧洲啊直接给它分掉。我的分掉不是说那种表面上那种，哎呀占领啊什么的，而是说，就是下一些就使绊子使那些阴刀子。反正你美国也需要钱，中国呢啊也可以这稍微的那个什么一下。因为我个人的考虑就是，我当然我特别讨厌欧洲，因为他不就总对咱们这个内政什么指手画脚嘛，就感觉没啥本事，都已经就中国在那开始吃香的喝辣的吃这个喝酒吃肉了。这欧洲人天天啃窝头，然后还总要教导这中国人你该怎么着，就是这种。第一个是这种东西，它很就是怎么说呢？我看不过眼，我觉得这个太丢份儿了。第二一点，我就觉得，反正你欧洲以后你也没有什么希未来，对吧？你现在你这个欧洲本土人口这生育率是逐渐下降的。然后你各个国家的这个就是什么右翼啊开始抬头，然后什么那个穆斯林的那个新生儿，还有那个从北非来那些黑人的新生儿，逐渐也对这社会开始不满。那你过个10年20年，你不内战或者你不内乱，那还等啥？对不对？我们想救你也没法救啊，对不对？所以与其如此，不如把你直接分了。反正你这留着就也怎么说呢？就是欧盟本来是可以成为一个，就是像那个之前一位老兄说的
啊，跟中国、跟美国、跟俄国，就是怎么说呢？就是等于是四雄吧，四雄之一。但是现在他的这个所作所为，真的是配不上这个四雄的称号，就真的是这个现在都不说分崩离析了，就有点这个自身难保的意思。所以我就觉得这个欧洲人在这总是拱火，我觉得也挺搞笑的。然后哦，其实我最想说说这个美国，美国这次啊，其实他就是打不了仗了。他这个怎么说呢？他但凡他有实力的话，他就直接下手撕了。但是我们想美一国怎么想啊，撕？美国和谁撕？我就想说这个是美国可能美国连伊朗都不敢打，他怎么敢去打这个俄罗斯啊？对不对？所以说，你说这是其一，其二就是打仗这东西他还是要钱的。美国现在他为什么这些年他消停了？就是因为这个国内欠债30万亿，这比这个08年都翻了好几番。再这么打仗啊，就是美国国内呀，就最起码经济这个东西就完蛋了。就打仗不像我们这个好多这个网友想的，就是哎呀那个玩个游戏造兵啥的，那不是那么简单的事儿。那造兵养兵啊，那每天花的钱都是天文数字。所以说咱们大陆呢，就是说，怎么说呢？这次这个乌克兰这事儿呢，作为一个参考，咱们也没有必要说非得这个照搬这个啊俄罗斯这方面，然后去打台湾呀也好，或者怎么样的。俄罗斯是没有什么牌可打，中国可以打的牌太多了。而且考虑到就是打仗呢，尽量为什么？我觉得这个武统其实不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就是只要打仗，就是你就是不死人，你也得花很多很多钱。这个烧的钱就不是说什么北京啊，几百套房子、几千套房子那种钱了，那都是小意思。航母运营一天，那就烧的钱就1亿级。所以说，还是那句话，就是望战必危，好战必亡吧。行，这个说王别说八，好战必亡吧，这个这不啊幸运不是？好的，，sorry，感对，谢您的好的连好的，线啊，那我们就好到的，这里，谢谢，啊感好的，谢再红军见，大营，我们就到这里，拜拜。拜拜。本来啊，这个望战必危，好战必亡啊，这个话一说出来，其实是还是挺励志的啊，望战必危，好战必亡嘛，这个坏了，这个。这意思就变了啊，好战必亡吧，这个坏了啊，那等于俄罗斯老王吧 俄罗斯老王吧去咬那个什么啊，因为俄罗斯一直挺好战的啊，在我这个印象当中，俄罗斯就不管是当年打车臣啊，还是干格鲁吉亚啊，这个这没有他遇到一个就直接给脑瓜削放屁了，你知道吗？人从来没有说这个。遇到事情跟你在那儿叭叭叭叭，跟你在那儿拿嘴跟那儿打，说2遍不明白，跟这直接就电，对吧？一顿电炮就过去，就给你收拾了，马上脑瓜子给你削放屁，让你知道谁是你爸爸。所以在这个点上来讲就这个什么了哈。来，咱们接着接啊。